我叫刘宇，今天站在了我头顶，守护在你面前，我才是个老鱼，紧闭着中烧过的内心，卑微着没眼睛的灵魂落泪，一滴孤寂的雨，孤寂的雨，就像被我拿起后书里的笔，填满了白纸和自传的孩子，也有着陪伴我哭泣的你。穿堂的风，穿堂的风人，字眼不必再往上两边冲，离开的人们会纪念着你，在凌晨的深夜两三点钟，温暖的风啊，寒冷的风，无论和寒冷加残忍的风，我看见你为我吹下了落叶，但我人生得有个完整的梦，所以我要离去寻找那诗和远方，艰辛的路途好像没那么的简单，想把坏事就停下脚步，在黑夜里面我们就不用掩藏，感叹到当下的文明制度，少年也正走在沉迷之路，有一年岁月花落在篝火旁，谈笑风生间的人情世故，开发着迷雾灯遍布的都市，远去吧，逃离这爱的屋子，不再享受个时间换来的舒适，追寻吧，写下自己的故事，奔跑吧，朝着夕阳去追赶，害怕吧，那些未知的危险，去倾诉吧，那些夜里的悲欢，为此骄傲吧，还未长大的少年。七月后就应该回首，我没选择停下来，承认与非，走来你后，我为你张开我。